纪念孙文宏蒋公逝世43周年，党主席吴敦义率领党内同仁到桃园慈湖谒陵，缅怀过去，放眼未来。而相较于过往的百年根基，此时的国民党需要一场胜仗，拉抬党内士气。 不过，放眼地方选战，除了参选新北市的侯友宜、让丁、魏巨外，其余各地不是母鸡弃市低，就是连谁是母鸡都不知道。脚步慢到让基层怨在心里口难开，党内立委忍不住跳出来说话。还没有提名的县市，那包括有我们立委有参选，但是尚未提名这些县市，我们也表达一些我们的关心，然后希望说这些提名都能够很顺利。 尽快的完成，让这些选手能够赶快就定位。主席他也很开诚布公都跟我们说明了，就是说每一个县市都有他面临的不同的问题那他会做最公平公正的这个处理。一行人到党中央向不沾锅的党主席吴敦义诉苦，有没有用？参选人们都得继续冲。 没了党产的澳元，各地母鸡们靠着政治现金奋命一搏，但高雄市和新竹县眼看对手早已就定位，党内母鸡还难产。有意参选者就怕来不及成立政治现金户，还可能影响后续整合问题。上一次这样的跟中央强力表态之后，当然获得口头承诺，但目前为止也只有听到楼梯响，没看到人下来。那我现在等于是阳春司令员，我什么都没有，然后我再提名35个议员。 再提名几百个里长，通通是空手道，还有一个更大的一个市长局，所以说这所有的加起来，在资源这一块都是非常困难。没资源成了地方基层选举最现实的窘境。吴敦义说了要重返执政，但地方选举这盘棋一出手没得分，反倒引来怨怼，想求胜难上加难。换讯林维凯、罗宇翔、蔡继林，台北、高雄采访报道。